前几天的村长张寿山先生，今天做这个前几天的 UCG 成果发表会的报告者。好，我们现在介绍我们前几天的小组介绍。成立的日期：2014年1月9号，辅导研究所的前身，制造课文简编组。县长我本人我们的组员有4位，平均年资是9.4年，活动日期2014年1月9号到2014年8月31号。这是我们的注册登记表，前几天注册登记表，成立日期在2014年1月9号。我们每周五的话下午4点开检讨会议，这个会议的记录表。我们经过我们本组的协定，开会协定主题的协定减少编织导轴机断线次数。主题的说明，右图为2014年4月份跟5月份的断线统计百分比，其中有断线的原因有5大原因：线材松脱、排线不良、锁接头、轴子太软、轴边锋利。其中，从这表中可以发现，其中以肚脐线的贯线松脱在整体的原因中占的比例较高，因导轴断线次数若高的话，会影响我们夜间的运转产能。若能减少或降低断线的次数，则产量及加动力均可提升。这是我们的登记表，这是我们简简签活动计划表。本组人员都均能以确实的时间去收集这个数据，来改善这个活动。现状的把握，改善权的数据收集。我们2014年4月跟5月份的编织导轴机断线原因统计表，有这5项，其中以线材松脱或到螺丝断线的次数203次为最高的次数。我们的目标设定。导轴机断线次数统计表，4月跟5月份的作业天数，跟断线次数每日平均的断7.8次到7.6次，所以由这个上面的表，我们得知平均每日断线次数为7.7次，降为20%每日的断线次数，所以我们的目标设定在6.2次。然后这个4月份到5月份的导轴作业天数为35天。断线次数为270次，目标设定为1.5次。好，这是我们的改善权的平方图，直方图。改善权是以蓝色的，目标值设定黄色值。这是我们4月跟5月的编织导轴断线次数的整个统计分析表。好，这张。4月跟5月份的导轴编织统计断线原因。柏拉图，根据我们的80%跟20%的法则中，其中又以线材松脱以及排线不良2项为主要断线原因，又以线材松脱所占的比例为最高，就是这里203次。故本次活动就是以线材松脱为主要改善重点，以达到较高的改善效果。解析我们的特性要因分析，前的乙骨图。有人员机械、材料、方法，其中又以这3项排线不良、跟线材松脱以及导轴机的启动及停止的时间长短，都会影响到断线的次数。所以说，我们就以排线不良跟线材松脱这个为最高的来做一个检讨跟分析。好，这是对策的拟定本组人员的会议记录表。相关的对策还有评价实施表。问题点：为何会造成断线？编织导轴断线的原因，原因的分析。轴子装太满，容易断线。对策请生线单位的话，肚脐时轴子不要装得太满，8分满就可以了。第二个，停止运转时，线材会松脱过到螺丝，造成断线。我们会将导轴机启动的时间跟停止时间延长，或是增加加挡板或将突出的螺丝部分填平。
然后排线不良，目测的话发现排线不良，暂时停止使用或更换新轴。左边锋利，如有发现以细的沙子给它磨平，所以它的分数占的也不是说最高，所以我们就以第二项，现在松脱位沟道的可行性跟效益性的总分为最高来作为实施的检讨。然后计划的进行期间是以6月15号到8月21为改善的那个页数。好，对策实施与检讨，针对导轴机放线筒加装透明挡板，以及用胶布把螺丝填平，以防止螺丝松脱波段，并将导轴机启动及停止时间的延长。这两张图是我们的放线筒，那导轴机的放线筒。改善前，我们可以很清楚地看到，容易勾到的部分是那个张力调整器前面这个螺丝，会勾到，以及底下这个突出的部分螺丝。也会松脱了，会勾到这两个地方，会造成断线。然后呢，我们改善之后呢，就用透明挡板把前面这个螺丝的部分挡住，让它松脱不会再去勾到这个地方，以及将用胶布呢以下部分突出的填平，螺丝把它补平，让它很滑顺，不会再去勾到这个排线去。好，所以说我们这个改善前跟改善后就会有很明确的效果。好，下来。我们对策的实施以及追踪表做那个刚才那张表的一些改善的方针以及对策的内容去做记录。好，效果的确认，改善后数据的收集是从6月份、7月份、8月份开始收集的数据。从这直方图当中可以看出，改善之后呢，6月份跟7月份一直到8月份都有数据的明显的下降。效果确认，改善前后的数据比较，这张表就是改善前4月到5月份的它的工作天数，还有那个改善前跟改善后6、7、8月改善的工作天数以及每日平均的断线次数。改善前的平均每日断线次数为7.7次，改善后呢降为6次。实施后呢，改善成效果达到我们的目标设定值为6.2次每天。我们的效果确认，改善前后断线次数统计表，这是断线次数的总表直方图。4月份149次，一直到6月份中旬，我们开始改善以后，数据开始有明显的慢慢下降过来，一直达到我们的目标设定值。好，这一章我们都做那个整体的检讨以及那个改进活动。活动的项目呢，主题选定，由千言提议表决选定主题，以紧迫性以及实质性改善之项目来做检讨改进。这是我们的优点。我们的今后改善的缺点目标呢，方向找出断线的原因问题，积极改善之，以提升我们的品质产能。活动计划拟定，计划拟定后呢，由签言人依照活动的计划表，以预定的进度前完成阶段工作。然后改善的方向，由于首次我们进行 QCG 活动，各阶段的时间分配比例与实际的执行会有差异。然后现状把握的话，签言的每日收集断线数据，并进行断线原因及统计分析，实际改善数据并找出断线的原因。我们的目标设定与公司的方针品质吻合，然后提高我们自我的期望，以及更向更高的标准挑战。解析的话，我们可以从利用依谱图当中找出问题的所在点，然后改进的方式，学习应用更多的品管手法来发现问题。对策拟定，我们的签员因为经验丰富，能迅速因应问题的制定对策，然后依照对策来实施，以减少我们的断线次数，做有效的改善。对策实施以及那个检讨。对于制定的对策，签员人积极执行，收集资料并持续做记录。我们的改善的方针的话是，应缩短对策实施期间。再来说我们的效果确认，切实减少断线次数，持续改善，提高品质产能。我们做最后一个
当中，我们可以得知，会导致断线之原因，因多为材料，然后里面有2项比较多的是线材松脱啦、排线不良啦，因素呢，其中又以线材松脱占的是最多了，最高。所以经过我们分析改善后呢，会有明显的进步。对于这个跨单位的改善方面，我们应该多加强沟通的技巧，来使改善呢成果更显为明显。我们下一期的主题呢，前几天下一节主题是减少编织毛刺断线次数。好，以上是简签长我本人的报告。好，谢谢各位。还有5分钟的提问时间，看看各位有没有想提出问题的？就是你们在那个对策实施评价表，对策实施评价表那一张，这一张，因为你们4个原因跟4个对策，可是你的计划时间跟执行时间，就是你计划时间全部是一致的，那你怎么判定说哪一个才是你们真正有效的？因为我们本组的话都是开会以投票的表决的方式来做一个那个评估，就是可行性的话是19分，经济性14分，还有效益性20分，它总分加起来的话就是53分。当我们在改善的时候呢，因为经济性，加一个透明挡板的话，它不会花到什么那个成本所以可行性的是可以的，可以改善这个目标跟方针的，所以效益性是有效的，所以经过我们那个检讨开会投票了，它的总分是53分。不是，我的意思是你4个的执行时间都是一样，那你怎么判定说你现在你4个一起执行的时候，那哪一个才是真正主要你们可以改善，或者是哪一个的成效是最明显的？因为你这样子你分不出来嘛，你4个时间都一样啊。因为从我们前面的收集数据一直到那个改善前跟改善后的比较经过投票的话，小组开会的话就是这样所以以这个目标来作为改善。你的意思应该是没有回答到他的问题。你那个时间全部都是改善点你怎么知道你哪一个时间是改善哪一点？应该是只有做一项，第2项而已。同一个时间改那么多东西，你怎么知道哪一个比较有效？这样，这样赶快。4个同时可以执行。利用今天日期计划时间日期对。同一天开会我们说这个4个同时可以执行，还是只有执行第2项？看起来是双因为我们是以第2项为重点。那下次再做一点小的第2项次数比较多，因为技行可能他自己干换了比较多次吧，所以说我们会以这个为重点来做一个改善的方式。因为这个的话，其实可以用那个表，因为前面的话统计说异常原因嘛，然后在之后这改善后的那个之后的那个数据有统计它的原因吗？有统计它的原因，所以这里就可以了。如果它某一点它有改善的执行过程当中，要把它拆开来讲，因为他们都一起执行。因为有记录在那个断线次数来可以记录原因来可以开会的时候有。因为它一个原因会对应一个它的执行次数。那我这边有个问题就是那个你们这个来讲的话，是你们定的目标是用次数吗？每日平均。可是你每日的一个产能不一样的时候，你用次数的话比较不客观，就是说尽量的话就是用百分比去比较好。那你们的改善后，6月的数据反而提升了，可是因为我们看不出来你的作业的数量是不是比较多，所以它6月的不良比较多。6月中才开始做改善。你有6月的次数吗？6月的那个6月最多。
把6月归在改善后啊，所以我们会以为它就是改善后，然后变成说你的断线次数反而多。这应该要百分比，如果用百分比的话，这边是多少？有算过吗？因为你这边的这边没有产能哦，是用天数。但是作业天数对，就已经平均了。可是每日产能。对啊，不太一样。就是这还是选这里的总和跟这改善后这里的总和作为一个平均值嘛，来作为它。所以，如果你是假设你每日产能来看的话，应该是以总产量为多4分之一左右，或者说几个小时。然后还有像导轴机的话，它会不会每次断的都是平均都是不同孔，还是不同种，还是说固定会磨？也不一定，不一定，不一定，它有时候会断一颗的，来对，断个5、6块，断5、6次也有，有断1、2次也有，有时候换每桶断，所以说它是3支嘛，3支在解。你下次的话，数据就是把它更明确，哪一点哪一个孔，这样子可以比较能够去分析。因为有时候是刚好你那一轴或是那一颗刚好那一个轴子刚好比较不良，对，它会比较脆弱一点，它会一直断。或是哪一个嘛，哪一个经典的？我们之前都会断了5、6次，我们就把那个把线下的换一个新的产品，再做一个观察一个对比这样。因为有时候是很多还有不良。其他还有问题吗？各位？时间到了好吧。，5分钟了。好， 5分钟。那我们就欢迎。好。